亲爱的听众朋友们，欢迎收听《路上的光》。今天要和大家分享一篇短文，《人类需要拯救吗》？作者：新明。许多人说不需要，我们活得好好的，人类是聪明的，比一天好过一天。也有人说需要，根本人的一生就是朝着死亡进发，任你是在世上最快乐、最聪明、最自信、最富有的人，走到尽头仍是一死。世界仍有许多苦难，放眼周围仍有许多不公平的事，人性的丑陋足以点金成石，把祝福变成咒诅。有权有位的岂不正好把握良机去解救苍生疾苦吗？为什么权力带来的是腐败？温饱不正好行善济贫吗？为什么温饱了却思淫欲？自由不该感恩善用吗？为什么却用来为非作歹？人为苍生不住制造疾苦，却不断埋怨上天，人为何如此无知？为何在无知中我们作恶而不是行善呢？人间疾苦有解决的方法没有呢？怎么才能有没有眼泪没有死亡的日子呢？答案是，人类诚然需要救助，我们需要一条出路。耶稣说，我就是道路、真理、生命，若不借着我，没有人能到父那里去。人类就走不出一条生路来。亲爱的听众朋友们，这篇由新明为大家带来的《人类需要拯救吗》就和您分享到这里，希望这篇短文对您有所启发。感谢您的收听，愿上帝赐福给您。